明心书院的深冬，一场初雪悄悄降临，为书院披上了一层银装，静谧而又祥和。龙夫子正与学子们围坐在温暖的炉火旁，专注地讲授着乐经。琴案上摆放着一张古朴的古琴，琴弦闪烁着清冷的光芒，宛如夜空中的明月。乐者，天地之和也。龙夫子轻轻拨弄着弓弦，清脆悦耳的声音在室内回荡，将众人带入了一个充满和谐与美好的音乐世界。乐既有云，凡音之起，由人心生也。人心之动，物使之然也。因由心生。然而要想真正理解音乐所传达的意境和情感，也需要有与之相应的心境和感悟。话音刚落，书院外突然传来一阵激烈的争论声，门童急忙引进2个人来，一位是怀抱古琴的中年文士，他面色悚怒，显然是心中带着一股怨气；另一位是赶着牛的老农，满脸写满了困惑和无奈，眼神中透露出一丝无辜。文士率先开口说道：闻声楚音，游历至此，今日在田野中弹奏古琴，本想以美妙的音乐来舒缓身心，谁知这位老农竟然说我的琴音还不如牛铃好听，还望夫子为闻声评理。老农一听，急忙摆手解释道：我是说，您那叮叮咚咚的曲子，牛根本听不懂啊，还不如我挂在牛脖子上的铃铛声，牛一听就知道该往哪儿走。学子们听了，忍不住偷笑起来。子渊低声说道：这莫不是对牛弹琴的故事在现实中重现了？龙夫子微笑着请2人坐下，然后温和地问楚音：先生所弹奏的是何曲目？清角之操，相传为皇帝所作，乃是咬乐中的正音。楚音傲然答道，言语中透露出一丝自豪。您是对着牛弹奏这首曲子吗？龙夫子又问：正是，我在田野中看到这头牛悠闲地吃着草，心想以如此高雅的音乐来感化它，岂料……楚音无奈地摇了摇头，叹息道：看来这俗牛的耳朵实在难以听闻大雅之音啊。老农忍不住插嘴道：您的曲子确实好听，但牛只知道草的香味，鞭子的响声和铃铛的声音，您弹得再高雅，对他来说还不如一声猫来得明白呢。楚音气得脸色发红，正要争辩，龙夫子抬手制止了他：今日这桩公案恰好可以用来阐述知音的道理，你们不妨各抒己见。明德率先站起来：毛子理惑论中记载，公民仪为牛弹清角之操，服食如故，非牛不闻，不合其而已，这便是对牛弹琴典故的出处。楚先生今日的举动与古代的公民仪如出一辙。子渊却陷入了沉思，片刻后说道：学生觉得此事有3个问题值得探讨。其一，牛真的听不懂音乐吗？其二，如果牛听不懂，那为什么要对着牛弹琴呢？其三，究竟什么才是真正的知音呢？龙夫子点了点头，赞许地说：问得好，那我们就从这3个问题入手进行探讨。他让学子们分成3组，第一组去观察牛的习性，仔细记录牛对各种声音的反应和行为表现；第二组深入研习乐理和听觉之道，从专业的角度分析音乐的本质和牛的听觉特质；第3组则查阅典籍，探寻知音的深层意义和文化渊源。3天后，第一组的学子回来报告：我们仔细观察了书院后棚的耕牛，发现牛的耳朵能够灵活转动，以此来辨别声音的方向和来源。它们对高频尖锐的声音比较敏感，听到后会表现出警觉的神情，而对钝性的声音则反应迟缓。人们正好赶牛市常用来。第2组的研究也有了结果，乐记终将音分为声、音、乐3个层次。声只是单纯的物理振动，禽兽都能够听到；音是有旋律和节奏的声音，部分灵性较高的兽类可以感受到其中的美感；而乐则承载着道德和义理，更不用说人类的心灵才能真正领悟。第3组的学子带来了典籍的佐证。子渊总结后说：庄子齐物论中说，毛强，利基，人之所美也，
鱼见之深入，鸟见之高飞，麋鹿见之绝奏。四者，孰知天下之正色哉？美丑的标准上有不同的对象，会因不同的对象而有所差异，更何况是高雅的音乐呢？楚音在一旁听得额头冒汗，龙夫子温和地问他：楚先生，如今再仔细想想，牛的不听是牛的过错，还是琴的过错，亦或是旦琴者的过错？楚音迟疑地回答：并非是过错，而是没有察觉到对象之间的差异。龙夫子严肃地说道：你用人类的听觉标准去衡量牛的听觉，用世人的心境去揣度牲畜的心境，这是第一层谬误，以己度物，不明白不同事物之间的差异。龙夫子让学子们做了一个实验，每个人选取不同的器物，如陶埙、竹笛、铜铃，分别对着牛演奏。结果牛对陶埙发出的低沉呜呜声有明显的反应，会抬起头四处张望，在探寻声音的来源。对铜铃清脆的声响十分敏感，耳朵会不停地转动。对竹笛的高音几乎没有什么反应，依旧自顾自地吃着草。看，牛并非听不到声音，而是对不同的声音有着不同的反应。龙夫子说道：这就引出了第二个问题，为什么要对着牛弹琴呢？楚音惭愧地说：文生当时是看到春日里牛儿悠闲自在，周围的景致又十分雅致，一时兴起便弹奏起来。一时兴起并无大碍。龙夫子语重心长地说：但如果因此而责怪牛听不懂，那便是将自己的兴致强加给牛了。这就好比在炎热的夏日，你正沉浸在读书的乐趣中，有人却强行拉你去晒谷，还责怪你不懂得劳作的快乐。这时老农小声地说：其实啊，我们赶牛也有自己的调子的驾，表示让牛往前走；哦哦，表示让牛往左拐。声音的长短不同，牛都能明白其中的意思，这算不算牛听得懂的琴啊？众人听了都不禁一愣，陷入了沉思。妙哉！龙夫子拍手称赞道：老农此言深得乐理的本质。音乐的意义在于沟通和交流，而不是自我娱乐。你的吆喝声能够与牛进行有效的沟通，让牛理解你的意图，这便是对牛的知音。琴角虽然高雅，但如果不能与牛噪音进行沟通，对牛来说只是毫无意义的噪音。他转向楚音说：现在你明白公明仪的错误了吧？并非是牛的过错，而是弹奏者没有考虑到我想要传达什么意思，对方能够接受什么样的信息。如果心意无法相通，纵然是少五这样的雅乐，也如同对着墙壁空谈。龙夫子进行了点评：知音之道，首要的是了解对方的心境，而了解对方心境的关键，在于能够设身处地的为对方着想。你们为孩童们改变曲目，为老农们模拟自然之声，这就是异地而处，先进入对方的心境，选择与老农们模拟自然之声，这就是异地而处，先进入对方的心境，选择与相应的音乐。楚音深深地做了一揖，诚恳地说：文生明白了，从前我只知道琴有雅俗之分，却不知道听音乐也有高低之别，如今才明白，最高雅的音乐是能够让应该懂的人真正理解，最俗气的行为是强迫不懂的人假装懂。善！龙夫子欣慰地说：但还有一层需要思考，公明仪对着牛弹琴，真的毫无可取之处吗？众人一脸困惑，纷纷投来询问的目光。龙夫子缓缓说道：如果他弹琴是为了自我娱乐，牛吃草是为了满足自身的需求，两者互不干扰，各得其乐，又有什么不可以呢？
谬误并不在于弹琴这个行为，而在于弹完琴后责怪牛听不懂。世间有多少纷争，不都是这样产生的吗？我喜欢吃辣，就责怪你口味清淡，毫无味道；我喜欢安静读书，就嫌弃你喧闹粗俗。